插件焊接人工投入成本比较高，效率也比较低下；自动焊接资金投入比较大。那今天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一款的半自动焊接设备。这台设备配备自动感应喷雾系统 ，PID 智能控温，实现恒温、精准、省电。机器及助焊机喷涂、线路板预热、焊接、冷却、排烟、气闸收集等功能于一体，焊点饱满、光滑、可靠。这样一台高性价比的设备，你还不入手吗？